浑身发冷，喝凉水咳嗽厉害，这是阳虚在搞怪，注意饮食调理很关键。冷，他是浑身冷。连胳膊疼。胳膊疼。他还有大便稀，他主要是有心颤了嘛，胸口憋的了，这里。怕吃凉的吗？哎呀，害怕吃凉的了。他就不能喝咱们那个矿泉水，他一喝矿泉水就咳嗽的厉害。他现在就属于，你看从过了年开始，他就一直胖。小便怎么样？小便不黄。没什么问题哈。吃饭胃口没问题吧？他以前是胃口不好，但是给治疗以后，现在胃口还行。但吃的东西也不多，就是胖的多。他这胖主要是都是水湿啊。他这胖可不是一个正常的胖，是个虚胖。肚子胀不胀？肚子不胀呀，就是肚大。肚子大哈。他的后背就在这腰这儿，你看，他说他这儿冷了。他以前就是阳虚嘛，阳虚看过好多医生，现在今年的症状更明显，开始微胖的厉害。对呀，他这有阳虚有湿气嘛。我觉得跟年龄有这个关系。我觉得就是另外一个，你这个阳气虚啊，一方面呢就是需要中医调理，另一方面他饮食也得注意，你比如说不能吃凉的呀，等等啊。另外这个阳气虚啊，你不可能吃上7天就立刻就能见好，这个可能性也不大。吃上7天症状能缓解，但是这个症状的确它就容易反复。像他这样是不是有没有那个冠心病的症状？冠心病从你跟我说的这个描述的症状上来讲，没有发现。要诊断冠心病得做心电图，得做心脏 CT。你看他去年检查的时候就是房颤嘛，然后就是他心律不齐。这个房颤跟冠心病这是两个病，有房颤不代表他有冠心病。他那是手冰冷是怎么回事了？阳气虚啊，他阳气虚他才冷啊。那我先给开方子了，好吧？好的。